不能开玩笑啊，街坊邻居。再重新说一遍啊，我赵刚子会说瞎话吗？会。你们说的对。田经理，你干什么玩意儿？有你什么事儿在这？哎，我俩啊，这个月你表现的可不错。嗯，这个月啊，有可能就成为优秀员工了，加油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我可不行啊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我照我们这个赵副经理，差的那个距离还是很远的嘛，是不是？他嗯，哼，没，哎呀，哎，赵副经理，哎，这咋的了？这是啊？怎么了？你不是咱田经理的贤内助吗？这咋的呀？失宠了？什么失宠了？哎，还臣妾做不到呢。哎，小过来这个啊，我知道心里不得劲儿，可以理解，是不是？毕竟刚才田经理都说了，哎呀，你看人小脸儿，这个月就有可能登上光荣榜了，是吧？赵副经理啊，别慌，因为你呀、啊，毕竟照我，只差了一件好事，是不是？看看这光荣榜。哎哎，这怎么笑着笑着这还跑调了呢？哎呦我的妈呀，怎么算错了？是我差一件好事啊。啊，不是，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又跑到我前面去了呢？啊，是吗？哎呦我的妈呀，看着没，看着没，看着整那个恍然大悟那个样子，你看着没？哎呀，往这儿看，往这儿看。哎呀，你真是心机赵、心机刚、心机子啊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心机赵刚子啊，你是啊？啊，赵副经理啊？是吗？我有那么心机吗？你看着没，干吧，又来了，又整那个恍然大悟那个样子，干着吧，又整。我跟你说，赵副经理啊，你把这个好事啊，你都做绝了，你都啊，你说你啊，是处心积虑的表现呢。哎呦我的妈呀，那家可厉害了，捡过钱，捐过款，给别人修过下水管，是吧？救过火，送过水，给人老头捏过腿。你说你这么做，你对得起谁？我对得起谁？我对得起业主啊。那你对得起身为同事的我吗？怎么？你怎么了？我没事干了呗。你说你能不能，你放慢你做好人的脚步吧，是不是啊？你想想，你这么优秀，让我情何以堪？你这么优秀，让我举步维艰；你这么优秀，让我怎么飞上天和太阳肩并肩？没事，你可以浅下水和王八水对水。嗯，哎，来来来，小脸，跟你开个玩笑，我知道你为啥不高兴了，是不是想上这光荣榜？嗯，现在还差一个好事儿，是不？嗯，我来帮助你。你帮我，你咋帮我呀？你看啊，我跟你说，我今天呀，在这个四号楼门口，我发现有人呐，就乱停这个自行车。明白了。我现在把自行车给他，我夸给他，我给他挪过来，就回来，咋的了？哎呦我的妈！你疯了还是怎么的？啊？那自行车我都已经给挪走了。赵副经理，你手咋那么欠呢？你啊？不是，我是说你那意思，你事儿管的太多了。哎呀，告诉你啊，这样，这件好事就算是你做的，明白不？不是，你等会儿。咱要得把话说清楚，这事儿算我做的，我说话算数。一会儿田经理来了，你就说这个好事是你做的，行了吧？这合适吗？哎呦我的妈呀，你什么表情啊你？我想想我就高兴。哎呦我的妈，干什么玩意儿？你给我爷们一点，就是。站住！我现在就跟咱们田经理汇报去。跟我汇报啥呀？我跟你说，你先别说了啊。这样啊，我问你俩个事儿啊。嗯。四号楼门口有一个自行车，你俩我干的。真是你干的？没错，那就是我干的。那太好了，金姐找着了。
来了，听见。谁呀？谁干的？我呀，我干的。你确定？那我太确定了。静姐，我这么跟你说吧，以后小区要遇到这种事儿，那都是我干的。哎，你千万别感谢我啊！我跟你说，我这个人不需要感谢，为什么呢？身为一个保安，举手之劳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咱俩，哎，来，金姐跟你说两句语重心长的话。你说。我建议吧，你以后的于小脸的名就可以改了。改什么呀？大脸。嗯。哎，看着没有，做好事你就效果就不一样。然后把你名字一改，你显得整个人都大气了。你看什么？于小脸啊？哎，你是真听不明白好赖话呀？在别人没有允许的情况下私自挪动别人的私人物品，这是什么行为？什么助人为乐的行为吧。往小了说那就欠手爪子，知道不？啊，往大了说有可能都是偷。那再往大了说，大了去了，那就你想吧。赵志宇，这怎么玩意儿？我是什么时候偷的啊？没事，有我呢。你快快去那个大美啊，这就是你的不对。怎么了？我怎么不对？我跟你说啊，人家于小脸做得非常好，你那个自行车你占道了。你这话说得太有水平了，我车不占道，我站天上，那是飞机。不是，大美啊，咱得讲理，咱们社区有规定，自行车得放到停车棚里边。我那是临时就停那么一小下，我又不是正式停车，我上去一下你下来车子就没了。那也不行，你不能临时停，你碍着别人的事儿了。哎呦，不是你停的，你替他在这说什么呢？啊，我是他领导，对，我得支持他。哦，你是他领导？对。那他就是你领导呗？啊，领导，我投诉他。哎呀妈，领导，你的员工在没有经过别人允许的情况下私自把别人的物品给挪走了，知道吗？往小了说叫欠手爪子，往大了说有可能叫偷，再往大了说那就大了去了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那个，我投诉啊。金姐，我投诉。你们俩，我正式投诉。你说你干的什么事？小脸，你，哎，金姐，哎，哎什么哎呀？哎呦我的妈呀！让我背这么大个锅，顶这么大个雷。你也太坑人了吧！啊，小鱼啊，你放心，这件事儿绝对是个好事儿，这好事儿当然了，而且他这么做是妨碍了别人，啊，明白不？是啊，还妨碍了别人，不就妨碍了我吗？妨碍了我上光荣榜啊！啊，不是说，你说我这一天，我这好事没做成，你说还多个投诉，你说我图啥玩意儿吗？哎呀，你别这么想。小亮，你也在这儿啊？啊，那啥。小亮。哎呀，哎呦，有点事儿。小亮。哎呀，你啥玩意儿？别揍我！哎呦，我求你了，你别跟着我行不行？小亮，我到底干啥呀？不是，呀，你咋生气了？哼，这亮你气大了，是不赵副经理让你受气了？哼，赵副经理。怎么了？你说你人咋这样呢？你本来是个好人，你咋做了事儿还不敢承认了呢？不是，我什么事儿我不敢承认呢？你看还不承认。大妹啊，大妹来了，上。赵刚的你起身啊，过来，来干啥呀？我跟你核实点事儿。来，小亮，今天早上你是不是把一个老头放到自行车的护架子上运出去了？没有。被你运出那个老头都肋巴上让你硌骨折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哎呀啊！那个老头是我爸，这我爸来看我还没等进我家门呢，这肋巴上让你给弄骨折了。你就说吧，这事是不是你干的？你现在一定给我说清，到底是不是你干的？我这么说吧，反正不是我干的。那谁干的？那个，这事是我干的。那个，但是我跟你说啊，大美，第一，我不知道那是你爸；第二呢，我就把他放在那个后车座上了，他怎么可能骨折呢？他真骨折了？不可能！我告诉你哈，有目击证人，来来，你过来，来来来，谁呀？来，来，案发现场这位大姐看见了，啊，对，我亲眼得见呢。啊，
我就看见赵副经理推着个自行车，后边拖着个老头，那个老人吧，他很难受我，哎呦哎呦的，我亲眼得见呢。赵刚子，过分了啊！坑我就无所谓了，你在外面你还坑老头，你还赵刚子，赶紧说啊，这怎么回事？我跟你说，情况是这样的，哎呀，这个事儿确实是我做的。我呀，今天本来是轮休的，不应该我上班。早上起来，我一拉窗帘，我一看今天阳光明媚，我一看天这么好，我得干点什么。完了，我就出来溜达。我先溜达到四号楼，我一看没有什么事儿，然后我就到了三号楼，也没有什么事儿。然后我又溜回到四号楼，有事儿了。我就发现有人呢，把这个自行车停在这个楼道门口，这不是妨碍别人吗？我刚要把这个自行车搬走。我看那边一个老大爷咔嚓一下就摔倒了，我说完了，大爷肯定是病了，赶紧把他送医院吧。我就把大爷送到了我的自行车的后座上放好，然后我蹬着自行车就去医院了。我真不知道是你爸，再说了，我也没想到你爸的骨头怎么这么酥呢。哎呦我的，我跟你说大美，我要真的知道你爸骨头这么酥，我说什么我也不能把他放后座上，我哪怕我自己放在后座上，让你爸爸自己的自行车都行。说什么话呢？那叔叔自己蹬自行车，那叔叔自己不就上医院了吗？那还有病吗？对对对对对对对，那咋整啊？那应该是 你蹬着车后面驮个我。那不行，驮着你干啥呀？驮着你大爷咋整？不行，我抱着呗。小刚子，太不像话了，你太让我生气了。别，你怎么这样呢？你知道我多感激你吗？哎呦我的妈，你非说话你是感激，我以为你急了呢。哎呦，我不这样怎么能表达我对他的感激之情？是是是，这大那个大美我了解，他一感激他就这样，他很狂躁的。赵刚子，你说。我说啥？不用谢。说。那个不用谢。赵刚子，这就对了嘛，这才是我心目中的赵刚子，做好事永远不图名啊，不图谢。赵刚子，谢谢啊。不客气，应该的。哎，我就想问问你啊，你爸爸那个骨头真骨折了吗？没有啊。啊？没有。大美，你太过分了啊！没骨折，你说骨折了干什么呀？不是赵刚子，我知道你们一般做好事不留名，我不用这种方法，我怎么让你承认这好事是你干的呢？哎，对不对？我多聪明啊！真行啊！哎，你也是，你说你做个好事怎么就不敢承认呢？那什么，田经理啊，这个事千万别批评他啊，是我的错。为什么呢？赵副经理啊，想把这个好人好事留给我，扶着我上光荣榜。你脸咋这么大呢？给你就要啊？不是你告我的吗？见到荣誉的事就得上啊。上一边。我的妈，这个喝吧。我跟你讲田经理啊，其实也不能光怪他啊，还有其他一个原因我没敢说。啥呀？就是我把大爷送到医院以后呢，大爷躺在床上跟我说了一句话，说谁把我送到医院并且救了我这条命，我就把我的宝贝女儿大美嫁给他。哎呦，那真是不应该承认的。是不敢呐。刚子，哎，我爸爸真的是这样说的吗？哎呦啊，那个大美呀，你不能当真，你爸爸当时他有病，他有点迷糊。我爸从来不撒谎。般配呀，就这么定了。赵副经理，你真是个好人呀。大美姐交给你啊，笑脸留给我。我怎么了？好事成双了。小亮，你看，别闹，那什么啊？怎么着？你怎么整啊？这个现在啊，怎么整？不是你留给他了吗？不行，我可不留给他呀，可不敢。怎么整？没事，我告诉你，大美那自行车还在门口呢，赶快的。明白，那就是跑呗。我的妈呀！哎，你拖着我，小亮，等等我。刚子，哎，那啥，你过来。啊，啥事？咱俩聊聊我爸说那事儿。那个小脸啊，后座是我的，给我留着位置啊。笨笨，不是，大美姐，我还小，主要是这个好事不是我做的，那个还有地方没有，驮我一个。
哎呀妈呀，他们几个男同志想太多了，我爸就是说请他们一起吃个饭，这家吓得想太多。我跟你讲哈，我一直就觉得女孩长得太漂亮哈麻烦。哎，我爸叫你们吃饭呢，你们想哪去了？吃饭。嘿嘿嘿，快乐是个宝贝，谁找到了谁不